厉害了我的直播机 Cam340， 你透过一些外挂的装置呢，就可以形成很多的一个应用，这样子就可以上下左右的使用了。也就是说，你如果是大卖场的直播呢，百货的直播呢，这个就很适合你在300多度的范围内呢进行画面的调整，上下的调度。再来呢，一条电源线接行动电源，但是呢，这是我改装的，你们的是一条电源线接什么呢？电源线接什么呢？接 AC 插头110伏的变压器。好，这个是吃电池的，这个是怪机式三脚架，桌上使用啊，非常方便，可以伸缩的、倒折的。再来 ，Cam340 那一条线，这一条接到这个叫做 HDMI 装置。这个装置用意是在于，就是说需要把这里手机的画面呢做一个输送到这边来，让直播主呢能够看到自己。那么这是工作人员用的荧幕，那么你就可以分开作业。哦，也是很猛的。那卡妹拉 Fi 呢已经教了很多了，就不在这边赘述，后面可以放行动电源。好，那么这样就形成了一个简简单单遥控器好用的那个装置。直播呢可以行动，它的遥控器 Cam340 银色遥控器。好，完成了整个作业。好的，那么简单的再介绍一下，补充一下哈，这个遥控器可以轮到自由 take， 你可以自己定义它。好，教大家怎么定义，按1、2、3秒，再选择你要的位置0，那么就存进去了。那么我选一。好，我再选0，就出现刚刚的那个进位。好的，希望各位能够了解我的明白，谢谢大家。Cam340 的移动直播、静态直播、OBS 直播、Mac、PC 都可以用，手机当然也能直播。谢谢大家。